甜甜圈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蒸笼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红色脚丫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红色的小脚丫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大舌头果冻。